你看那个熊也是越过那个烂泥巴，一边追他们一边怒吼啊！这个越过那个小河的声音啊，一路追着他们到草原，然后他们脚步声也是都很急促。这边听可能没有感觉，但是你在听歌的时候，那个节奏明显就是很急促的，一路回家。你看都到家了，然后就是啊要上楼了，忘记关门，再下楼啊关门之后再上楼，然后到最后就是We're not going on a bear hunt again， 大家都吓死了，宝宝一副吓坏的声音，小朋友什么都不知道。狗一副吓坏的声音，这样，然后最后他就回家了。